拆除电梯竟然酿成死亡意外，新北市汐止某家医院今天在进行货梯拆除作业，一名李姓工人爬到电梯箱上方切断钢索，疑似被弹起的钢索打到，造成右手截断、头颅破裂。而他的妻子察觉异状，赶紧报案，但人救出来的时候已经没有生命迹象，送医仍宣告不治。消防人员拿着探照灯，在医院送餐货梯外设法救出伤者。9号上午，一名李姓工人跟妻子到汐止某医院施作送餐货梯拆修。李姓工人爬到电梯箱上方，以器具切断钢索，没想到疑似被弹起的钢索打到，受困电梯井内。而外头的妻子听见金属弹跳声，察觉不妙，赶紧呼叫丈夫，却未获回应，在电梯口发现了血迹。进一步查看，仅看到丈夫卡在电梯缝隙内。钢索它本来就是一个弹性，但是他在作业的时候，如果一般我们的作业准则的话，应该从安全考量都是会故意在里面的。比如说你车厢用其他的东西支撑起来，但钢索没有受力的时候，你才有可能去剪钢索，那应该是作业上的疏忽了。消防局赶抵现场抢救受困的李姓工人，却发现他右手被截断，头颅破裂，已无生命迹象，送医仍宣告不治。目前已要求施工单位立即停止作业，未来在改善计划未经核备前，不得使劳工从事升降机拆除作业。未来如确认雇主设有过失，将函请地检署侦办。哪个环节出问题，是否有人为疏失，酿成这起公安意外，劳检单位也要查明。这是您干日地台报道。